冰箱里面有什么？自己看。今天我要带你们看一看东北人的冰箱里，你看冷冻层，因为我最近的冷冻层超级富有。当当当，虽然很乱，我们从这层开始。这层是我冻的冻梨，给它再拿出来化一次，然后再放进去冻几次，它就可以变成全黑的。推荐这个。第二层，这个是冷冻的西瓜榨果汁盒子，这个是我妈包的饺，裙带菜猪肉馅的。重头戏来了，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这是一只鸡。这是一只鹅，我奶奶养的。她前一阵子给我邮了一整箱的东西。那我们今天晚上就吃东北大鹅呀。接下来是第三餐，这是甜虾，2盒羊肉，什么时候吃火锅随时可以安排。还有1桶虾，你们家虾也是这么保存的吗？第4层我最喜欢的一层，噔噔噔噔，这个是我奶奶包的豆包，这一大包全都是豆包。猜猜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豆包的面儿，可以用它来烙小饼吃。这里边还有一个，我就是一个豆包的富人。这层的东西比较乱七八糟，冷冻的咸黄油，这是一块猪肉，是一种鱼，但我不知道是什么鱼，因为我不爱吃鱼。冷冻的虾、年糕啊，这是鱼子酱，还有我最爱的丸子。这是我爸做的叫花鸡，猜猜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冷冻的猪油拌饭抽香，小虾米，这什么时候冻了2根苞米？接下来就是最后一层鱼肉，这叫什么鱼来着？啊，龙利鱼，猪五花烤脆皮烤五花翅之类的，这个也是五花。哇，我还有一袋炒年糕哎，这是什么？哦，这是冷冻的扇贝肉，这是一块鸡胸肉，这都是之前减肥的时候吃的，这个也是减肥时候的杰作，现在已经不减了。好了，没有了。接下来我们就带着这只鹅进厨房了，找了一个大盆，把这个鹅放里面化一下。这只大鹅应该3顿都吃不了，没有见过这样子的大鹅吗？大鹅已经化的差不多了，剁一下。这啥？鹅胗尖，不要了，这是半个，有毒吗？这玩意儿？没有毒埋汰呢。这我也剁下来了不少，我把最艰难的工作做完了。你扫尾，这属于。这是不是它的脂肪？全是油。我的天呀，这么胖这个鹅！今天这道菜有点太大了，所以我和我的母上合作完成这道菜。接下来呢，就要给做好的大鹅焯水。这个就是把它的油煮一煮，是不是？对。鸭脑袋能吃不？拿起来搁火上燎一燎。拿盆油。我还是头一次见证这么大的菜。不错呀！葱姜蒜、八角、辣椒、酱油、老抽、料酒、蚝油，再少来点油，倒入调料，加入水，炖多长时间？1个小时。再准备几个小豆包。现在过去了1个小时20分钟，有一个尴尬的事情，要没气儿了，赶紧把土豆放里面，再来点盐。马上就好了，我们把豆包整上。我的天，现在很是危险，这个火又开始小了啊！我们会吃不上吗？豆包还没熟。把这个煤气罐放倒了之后，开始有火，烤旋我就吃不上了。好了，兄弟们，我要给它安排出锅了。哇哦！老香的，葱花香菜，咦，太得劲儿了！这是一个大的鸡翅膀，让我放盐放咸了。哇，香的！这个是腿儿，来口呀！我太阳奶奶现在给我拿了她养的所有鹅里面最肥的一只，给你们看一眼我的粘豆包。粘豆包分2种，一种是这个白色的，还有一种是黄色的，豆包蘸白糖特别好吃。就吃它吧，吃脑子不闹子。小时候经常能吃到这个的时候，不觉得它有多好吃，吃到这种菜的时候少了，就觉得它好好吃。尤其是近些年离我奶奶他们比较远。你们被鹅撵过吗？据说大鹅它的视角里面它是最大的，就在它的眼里面，所有的生物全都是弱鸡。逮着你之后，它就会一直的追你，它就会看，还不是口中之物，这就是
报当年一桌之仇。但他们小时候都超可爱，然后我奶会在他们头这里面给他们系红绳。你们在农村待过吗？这块给你们吃。我刚刚去翻了一下冰箱，居然没有可乐了，所以我要了几瓶可乐，马上就到。你们吃过东北粘豆包吗？特别好吃，我超爱吃粘豆包，就是它不好消化。他说我小时候在农村还是待了挺久的，每年冬天嘛回去的频率会特别高，因为冬天节日多嘛，元旦、小年儿、春节、15是最热闹的时候。你知道荡街是什么吗？荡街就是房子是这样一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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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，一列和一列中间的那个道就叫荡街。荡街中间会燃起火堆，我们都拿着呲花，呲花就是烟花，就到那个火堆里边一插，然后直接拿手就开始放烟花，不是现在的那个烟花，然后会拿着自己做的或者是集市上买的那种灯笼过15。那个时候15是我一年最喜欢的节日，但是好像自从我上学以后就没有了。来，无糖可乐是我最后的倔强，再来一口，不吃了。我这东北炖大鹅有没有？记得关注我，拜拜，再见。